号吗？有看得到，谢谢。那后学换页，你帮后学看看。好，这样有换吗？有，只是后学这边可能会比较慢一点。没问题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感恩。那我们就9点的时候再麻烦你哦。好，谢谢，感恩。好。各位讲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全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现在9点了，请大家注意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诵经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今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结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普应浮盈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应却他明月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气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审议，即灭性中莫问令，彼来曾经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不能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法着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真，有人不肯认其真，直接根言佛手印，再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大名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炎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尽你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廉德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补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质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礼佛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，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至怀中解惑一，谁人向外夸精进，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，观二元是功德，此则神无善之事，
不因善谤起怨亲，和表无声持冷厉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师之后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老裂。相向奔波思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桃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众亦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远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冷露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悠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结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射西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臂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齿如意珠，自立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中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斧席，两部金幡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炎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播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定亦然，凡如必逆而投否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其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分析金刚愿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疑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铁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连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愿。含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绝。一切数迹非数迹，地无灵劫何交涉。不可匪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雾崖暗。不离当处禅战难，律局之间不可见。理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古早曾经捉铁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舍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中流，入此处，
菩提达摩为初祖，六代传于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人言不轴，一性如来体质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横，横过净除光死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气盛也须学健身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汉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亦得不遭无间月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名如杂树，一密深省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人大笑哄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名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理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古早年来积邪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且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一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卷。直指为业枉施功，根尽法中悉捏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惜凡数在。积焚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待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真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供养感慈劳，10000两黄金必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坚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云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觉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汝灵山地，拈花运正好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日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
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伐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为义县，收元显化在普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青莲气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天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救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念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衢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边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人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片神通大，持念2片得超生。持念3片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练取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在口3口，4口5口，6口7口，8口9口10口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灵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训示林宜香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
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祈息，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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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燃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后学今天晚上学习到这里结束，感恩大家一起诵经，大家晚安，夜梦吉祥，感恩。谢谢李湘前贤为我们导读，大家晚安。안녕하세요前贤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组长晚安，组长晚安和前贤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组长晚安哦。